都已经每个人，不管你有没有真的去看过从漫画这样，因为有那种短篇的，也有长篇的，也有方格的，也有就是简单的那种单个漫画。但是漫画其实都伴随着我们成长的过程之中，它都是我们生活绝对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了。不管我们看的是哪一个国家的漫画啦，那个也许你看的是日本的，看的是香港的，但是其实今天这样一个场合展出的是我们台湾本土那个这样子的我们这样一个创作的一个过程之中那其实从过去在早年曾经也被打压过。其实台湾很多的产业层、很多的文化、很多过去这样子的一个历史的元素一个因素，其实都被打压过。那当然，其实我们也很开心说，也许他曾经被打压的这个过程之中，我们还是可以把它，我们化为我们的韧性，把它那个继续隐忍下来之后，我们继续把它发扬光大。然后到现在，其实我看，其实目前它已经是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这么棒的这样子的一个。把整个三峡都画进来，现在代表说，其实很感谢大家对我们三峡的支持啊。好，那三峡这边其实有很多的点，其实都很棒。那当然，我也希望说，其实如果说大家有机会，那可以的话，我们也是希望，那我们可能会找地方说，如果说这样可以把它放在我们三峡老街的某一个地方。现在是我知道在长湖桥旁边有这样子的一个大图输出的那个这样一个图。那我们是说看有没有地方可以，你说把它直接彩绘到墙上去。那如果说有的话，其实应该，因为现在彩绘，我们不要再去什么嘉义什么好美里啊，然后去跑去宜兰什么住大屿，那都好远，就在我们家旁边，在三峡旁边就可以看。那重新为我们这样子三峡的文化重新再找到另外一个新的这样子一个亮点因为我们觉得说，其实现代人玩，你现在要去跑很远，玩得很深度，其实。那个真的要花很多时间但是其实我们在讲究所谓的轻理型、微理型、小理型的过程之中，我们知道在这边看到这个，其实就像刚刚连军老师讲的，真的看到自己在这里也会会心一笑。对，我昨天把这个拿回去给我们小朋友看，我小朋友笑翻了嘛。对啊，他说爸爸那个边也帮你画不行对啊，那个其实我觉得就像每个人可以在这边找到一个属于自己的，真的。我人也在画中，其实他们感受就会不一样。那我想说，这个也不是说，我想不见得Part 2那老师们就会把它做一个结束，一定不甘心，对不对？所以我们希望说以后那创作需要时间我们也不敢说年年都要有，但是我们希望说，如果可以的话，让它变成一个持续性的让我们有这样子一个说，那个我们不经意的喜悦，说，原来。三峡这边有很多的亮点，是真的大家帮我们做一个挖掘。那在这边也感谢大家为我们历史文物馆这样子一个展览除了水墨画、除了国画之外，那再创造另外一个不同的这样子一个展演的一个模式。谢谢。